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波波真。前阵子呢，我终于发行了我人生中的第一本电子写真书。我在这边，我想要诚心诚意的感谢所有支持我电子写真书的朋友们，真的非常的谢谢你们。因为在开卖前，我一直在想说，完蛋了，会不会卖不出去？开卖前的前两个礼拜，我真的焦虑到每天都睡不着，我真的超怕没有人买。真是谢谢你们，因为开卖之后，我收到很多网友的讯息，告诉我说照片好漂亮，照片好美，然后还有跟我说，就是有人买三本、五本、10本，我都觉得哇，真的假的？就是非常非常的感谢。因为其实我们这本写真书准备的时间有一点长，因为过程中有遇到一些困难，又遇到疫情，所以不知不觉就一两年就这样过去了。可能有些人也等了很久，真的真的非常谢谢你们很有耐心的等待。在拍摄这个写真集之前呢，我们也做了非常多的准备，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我拍摄写真集之前都做了哪些准备。所以今天总共有分享指甲、医美、脸部保养、身体保养、头发、睫毛，总共有6样，里面的6个店家都是我真心非常喜欢，然后我也觉得他们真的把我用得很漂亮，让我可以状态非常好的呈现在照片上面。所以今天呢，影片可能会有一点点长，但是如果有兴趣的话就请继续看下去。那还没有买写真集的朋友们，你们应该知道要怎么做吧？下面的资讯栏有购买链接，一本599，买3本还可以参加抽奖哦。我们这个电子写真书是可以一直一直购买，可以永久收藏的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那如果今天的影片有兴趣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 ，Go。到福美医学了，然后等一下呢，他们会帮我上麻药，然后医生来的时候呢，就会帮我打这个海福音波，这是我专属的。因为我不知道下半脸加脖子，所以敷麻的部分就是这个位置。差不多30到40分钟，谢谢。我们这个丝柱的音波会从这个上面，从上脸、中脸到下脸，包括脖子都会帮你施打。那这个这边 C 这边做完，就是它会整个有拉提的感觉。对，它会往上拉，因为这个下面都有一些筋膜层。那筋膜层如果从年轻的时候做保养，比较不会老的时候，这个眉毛也掉下来，眼尾也掉下来。因为我刚刚就是有问说那个，只做这边的话，这边有就是看个肉毒比较有效，还是说也可以打音波？然后医生就帮我决定说这边要加打。对，要先加一点音波，打完之后我们再打肉毒。那肉毒是不是也有拉提的效果？会啊，肉毒它在这个眼尾，它会有放松拉提的效果。如果先打完，它会整个是往上提的紧实。那还好哈，哇，可以吗？还好哎。对，我会先打个几发，然后如果你 OK， 我能量会再上去。你现在打的是一般人打的能量，可是有的人他耐痛度很高，我们能量会稍微往上一点。我是不敢说我耐痛度很高。你先打个50发看看，你好像不太痛哦。目前不真的不会耶。是哦。对啊。另外一边可以打强一点。我本来蛮紧张的。是哦。想说如果这影片看起来很痛苦的话，大家还敢来吗？但目前觉得蛮舒服的。刚刚打完800发的音波，现在就是最后打的地方还有点红，然后其他的地方已经退红了。医生说不建议冰敷，因为会影响它的效果，所以我们就乖乖的等它退红。那因为等一下我要打肉毒，那在打肉毒之前呢，脸部要先做好保湿，因为我打的能量比较强，所以保湿也要特别的注重，这样子效果才会更好。跟大家说一下，我等一下肉毒要打的部位呢，主要是眼周的细纹，这个。妈妈打针喽。哟。那一点点淤青，不过遮得起来，就还好。期待2-3个月之后的效果。我很喜欢这边的那个这边的窗景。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高中同学。从高中的时候
刚笑声就是这么高追。跟大家看一下我现在的触角，我已经五年没有做光疗了。看不上次离开之后，就大概上辈子的。找阿罗。我们现在是用这个肩型，就开你的那个指头和指缘的那个口袋，就把你先粘在表面上的皮可以推起来。做好了，做完了，对吧？你看这种都是歪掉的，对啊，乱七八糟。嗯，好，眼睛闭上哈。因为我今天想要做，就是之前我都喜欢翻一点，那我今天想要做圆一点。圆弧的，哦，圆弧的，哦，去整理我的头发，我已经好久好久好久没有染头发，也没有剪头发了，所以呢，应该有半年了吧。所以今天非常的兴奋，今天要请 Winnie 来拯救我的头发喽，希望可以美美的拍写真。写真大卖吗？有三点全露吗？你是想看三点全？很想脸红个屁！一定会大卖。好耶！ Yeah! 希望到时候呢，大家多多支持。拜拜。就是刚刚定妆完，然后现在要来做脸。有一点点狼狈，看一下，这个都是戴口罩戴太久，就会冒这个小痘痘，但做完脸应该会好蛮多的。我要睡了。好啊，因为太累，就先休息一下，没关系。促进血液循环，然后会有一些消水肿的那种功效。虽然我自己偶尔也是会自己在家保养，我按摩按到出痧哎！哇，今天我最后一站就是全身按摩，这边按得很赞，享受一下，把身体肌肉放松。现在下午2点了，然后按完就回家收拾东西，就早早睡觉，明天就出发垦丁。